看着校花洪曼丽鼓起勇气向她告白，却遭到众人嘲笑，但她并没有放弃。你们有听过广播室传说吗？在下午4:44的时候跟心爱的人告白，就会纠缠不清一万。用尽各种方法，就是得不到女神的回应，让她伤透脑筋。只要能跟你在一起，做什么事情我都愿意。想不到高中毕业之后，曼丽竟然自己找上二坎，原来是她怀孕了，但男友 Andy 却不知去向。曼丽要二坎当孩子的爸，傻傻的二坎就这样答应了，两人的考验才刚开始。爱一个人吧，你就不求回报？当然要求回报，两个人叫爱情，一个人只是寂寞而已。男孩到底得经历多少爱情的关卡才能成为男子汉？这群男子汉电影带您一起追寻爱情。记者汪文轩台北报道。